这都过年了，今天还下了小雪呀。到俺这边鸵鸟养殖场里，整个棒子头上的肉，回家吃，尝尝鸵鸟肉吃啥感觉？这肉看着可嫩了，比那狗肉看着还嫩。比那狗肉好吃。狗肉蛋白质高。肉的颜色看着挺是对。哎呀，都下来了。好，掉了。热劲多啊！哎，上盖着呢。带着皮。带皮，你尝尝皮。皮香了。媳妇儿别忙了，瞅你弄的啥好吃的？那啥呀？那鸵鸟肉，今上就吃。你跟咱表妹这给点成天吃好吃的，到我这变成鸵鸟肉了。咦，这鸵鸟肉50块钱一斤呢，你知道吗？啊。我给他弄的牛肉、羊肉都是40多，好些东西羊子啊、牛子啊啥呀才10来块钱一斤。后来弄的羊蛋、牛蛋人都不吃，那跟那可贵，那50块钱一斤人不吃。那咱们得吃的多呀。那你是吃的少，所以给你吃一顿，给你弄好吃的，给你新奇玩意儿。鸵鸟肉给揍揍给。啊，行啊。对。这皮好吃不好啊？皮好吃，吃着香，但是它不好炒，得是高压锅炖，要不然弄不烂。那这肉呢？肉嫩的很，跟那鸡肉一样，好炒的很。那我简单的炒炒算。中。就这一点鸵鸟肉，你那个装回去等下顿吃，一会儿弄蒜了的。够吃都中了，这家100多块钱的，一顿吃完天舍吃了。那等下顿吃。啊。你这肉丝熟的可轻啊，看着可粗啊。还是。不知道等会儿吃的老不老？不知道的，没吃过。放点盐，吃蛋香。咱是头一回吃鸵鸟肉，来尝一下吧。媳妇都是随便不拉两下，这都熟了，吃的非常嫩，比那鸡肉吃的更嫩。牛肉炒这些时候会很粗，根本都咬不动，咱随便炒炒都熟了，口感非常好。你可倒了鸵鸟肉吃，你光吃辣椒。这新型玩意儿我受不了，我还是吃点家常的吧。这东西比较吃的香的很，来我倒点喂回来。搁这我自己吃。别的人我还不这样喂他呀，吃它吧。别人还不让你这样喂的。不吃啊，自己倒。我自己倒。自己倒吧。怪巧的，喂还不中呢。